想反正拍啊，真的到时候要剪片怎么再处理就好了。直接信箱里了，这只不是啊，你这只这样吗？领这些？哦，我懂你意思了，因为领这些没有意义，也没有石头啊。直接信箱里全部，信箱里全部，然后去抽了，然后132颗，然后就可以去抽了。没有，这边没有东西吧？都不用了，都不用。好。欸、升级礼物嘞，升级礼物也不是石头吧？有啊，高级召唤券这边可以有一张啊。反正你这次抽完没有就直接换账号了，还要再……好啦，就有就唧唧歪歪的嘛。少看广告，并没有那个机会。耶，N 卡，樱花漫情 UP 十连票券。好了，阿卡没有 SR 跳过了，可以换回你的账号了。他这个最多只有 SR 是不是？没有 SR、啊、最多 SR 要用进化上去的。哦，啊，完成没有？还有这个，还有单张的，还有单张的。你可以把单抽神，单抽神机。海底捞月，海底捞月，捞月。哦。还是、啊、没有，我、哦、没有。还有石头，石头抽光光，骗你的。啊，这个，是单抽。奥利吧 ，fuck you。看你没机会。是哦，哪有那么简单啊？还是哦。好了，砍账号。那个选单，我直接登出就好了吧？登出。然后再登录，登录你的账号，直接按那个箭头，旁边的箭头按下，没有啊，好吧，账号我不知道什么，就这样要打密暂密账面，先暂停好了，好，继续，然后可以来拍正片了，这样没有，我已经从刚刚就开始在拍正片了，所以刚刚是一个不小心登到的。刚才那个不用正片了、啊，这边没关系啊，就前面让影片多长一点的时间。领取，这好玩吗？我看你们玩成这样，还好，就妹子卖妹子游戏，不用看这边，然后这边也。那你会想拉人入坑吗？不会，没有，不会，没有。好啦，我这边有1000。你说你是90抽、哦？对啊，好怕啊！这几率只有多少啊？哪里啊？0.8，也比这0.1高多了啦。猜猜，怎么了？别的大奖。歪了是不是？歪了。所以抽到不是你要的东西就对了。呀，有一只 R 的那个哎，这次、歪了，歪了也好啊，终于没有好。樱花的吗？小奖，樱花的小奖。哦，不错，新卡片。好了，那我这个券是直接用掉吗？还是积十张再抽的比较好？积十张再抽会有爆啊！哦，对哦，会有爆啊！好，那就第二个十抽啊！哎，丢水沟，水沟很快乐。就是你现在在刷手抽就对了，没有，是真的已经认真玩过一阵，一小段时间的几天的那个账号。才没有，那你还有要再重刷吗？不然你干嘛？没有要重刷。不然你刚才干嘛开那个新账号？那个我不小心开到新账号了。我原本要登录，就不小心按到新账号，所以就索性的把它抽一抽这样。对。啊，我抽很好哎、欸，你有什么打算？不知道。如果抽到樱花猫啊，第三十，我刚刚是1700多十。哎，ミスティーオーリバホリンよイザミスティーですマティーです。还是没有。哎、啊，没有。哦天哪、啊！下一次保底喽。
下一次不好意思啊。第六、哦，我想看一下采光。六十抽。艾恩。也没有说不好啦，就养的成本还是偏高的那一种。等一下啊，这是要我氪金的意思吗？不可能吧？去打活动赚拿那个钻石继续抽，往后推好、哦。那就先这样子好了。所以就是你刚刚是1700嘛？那这边扣掉200多是1500，所以我目前抽了60抽。60抽，我去哪里再干个300、600多死啊？主线没有送吗？哎、欸，我主线打完就已经有4000多死哎、欸，从第一张主线点单会拿到他们 PVP 应该也会送 PVP 是有 PVP 没有？那就结算的。结算的时候才有，结算的时候才有，好吧，那就先这样子吧，这影片就先到这边，我是天师，这里是天师 GaiBQ， 随便、啊。